晨欢睡觉，永晨放屁。哎，你上次哥哥唱歌给唱歌给弟弟听。录影唱歌，那你去唱，那唱小声一点，不要唱太大声，不然会吓到。爸爸，爸爸，我要一半拿给你，要一半拿给你唱。对呀、啊，那你唱谁吧？唱谁吧？谁吧？爸爸谁吧？为什么变歌？帮你变了一个。哦，睡妈妈。